中国力量，哎，福建舰大家讨论很久了，说即将要海试了。当然，福建舰有一些科技，很多专家在评论啦。那这个厉将军是分析啊，他认为呢，福建舰有很多的在技术上呢，其实是超越中国大陆的。当然，你知道吗？现在大家都说到有关能源用电的部分，好，福建舰呢，整艘航母是中央系统控制。虽然说它不是核能，但是它的电可以100%运用，就比福特号强。那大千哥，你认为呢？对啊，对中国大陆来讲，这个核子动力的系统是不是真的有这么必要哦？这是未必的，因为你核子动力攻击潜舰，你有其必要的原因，是因为核子动力攻击潜舰它是在海底，它一进去就要潜航，它不希望被抓到，所以最好没事不要浮上来。所以如果你是有核子动力的能力的这个潜舰攻击潜舰，你当然可以在海里一待就待很久。嗯，现在中国大陆在这个部分，你说它的核子动力的攻击潜舰，那就已经有8艘以上了，而且不断的在增加。那第二个重点就是，为什么我说中国大陆对于航空母舰它的核子动力的系统未必这么必要的原因，是因为它跟美国不同。核子动力航空母舰，美国是要什么巡洋全世界，到处都要去插旗，都要露个脸的。中国大陆它只是守住自己的一亩三分地，守住自己的这个这么长的一个海岸线哦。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当时美国的很多官员就嘲笑说，中国大陆的这个不是核子动力哦，这个但是其实这意义根本不大，因为它不是美国，它不需要一跑个5000公里的外海外面去惹是生非哦。所以反而你看到的福建舰，它其实有一些特殊的这个科技哦，那么是大家现在正在高度关注的嘛？譬如说中央直流啊，中央交流电、弹射系统哦，譬如说能不能够让无人机起降哦？那这些东西其实都是大家现在在观察的。我觉得中国大陆的海军的组合哦，它其实不仅仅是航空母舰，就航空母舰战斗群，它还要搭配巡洋舰、搭配驱逐舰，特别是中国大陆的万吨大驱，其实战力是很惊人的。对，都是号称小航母。对，中国大陆的万吨。大驱哦，055这种驱逐舰，它随便上面搭载的这个独立的这个反舰飞弹发射器，我如果没有记错的话，一艘上面至少就有112架，所以任何一艘这个中国大陆的万吨大驱，它可以射出112枚反舰飞弹的，112枚耶！如果照过去我们所看到的，在精算说20-30枚就可以歼灭掉美国一个航空母舰舰队了，一艘万吨大驱摆在那里，它可以歼灭好几个航空母舰舰队了哦。所以其实中国大陆现在在做的事情很简单嘛，就是大家不难可以看得到，中国大陆不管它的海军的军力再多强，它没有跑到洛杉矶的外海去耀武扬威，它也没有闲的没事跑到什么英国的外海去露个脸搞个自由航行，它都没有，它所管的就是自己嘛。所以刚才我们在讲的，你说南海的问题也好，你说现在的这个西太平洋的问题也好，中国大陆的重心还是放在自己的这个势力范围之内嘛。所以坦白讲，这是中国大陆在国际法上站得住脚的地方啊，就是不管今天我军力再怎么强，我都没有做过度的这个远距离的兵力投射，所以代表我对大家其实是没有威胁的，我只是要保住我自己。所以从这一点你就可以看得出来说，中国大陆现在的这个军事在扩张的过程当中，他还是很小心翼翼的拿捏那个分际哦，因为美国现在就想把它塑造成为一个邪恶帝国哦，然后就是未来全球的公敌哦，然后有可能侵略到处，就好像美国到处每天去吓欧洲的国家说俄罗斯有一天会打你的。他现在在做的也是同样的事情啊，所以他现在正在不断的塑造这样的一个过程嘛。那么中国大陆很小心翼翼的没有落入美国的圈套哦，所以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我相信中国大陆的海军，他以他现在这种下水饺的速度在进行造舰计划，他未来的海军一定会到某种程度哦。但是尽管如此，他也会小心翼翼的，不会造成对周遭国家太多的威胁。当然，除非你今天惹到他。比如说像刚才我们在讲的菲律宾，对你闲着没事你去惹他干嘛呢？刚才董哥都已经讲了，美国都已经过个沾个酱油了，做个样子了。对，现在红海比南海更重要，我闲着没事，我干嘛去惹南海这件事？你菲律宾还闲着没事要去跟人家去搞去什么宣称这是你的海域，这种就是一种很无聊的做法了。那当然，除了这种无聊的国家以外，其实中国大陆对于周遭其他的国家，他一直都还是很小心翼翼的拿捏那个分际，就是不要让大家感受到我有军事上的威胁。我的航母是来威胁你。的确，我觉得大千哥讲得非常好。最后2分钟，我们请大千哥帮我们总结。你看哦，以前说的航母，大家都会觉得啊，就是威慑啊。但是
大千哥讲到一个重点，你看到，美国在以哈，他的航母去福特号也是去，感觉好像沾酱油，然后就走了，这244天的这个部署。但反观现在大家关注的，一样是福字辈的中国大陆的福建舰啊，如同大千哥讲，可是你看哦，福建舰大家在看的就是它的黑科技，大家没有在看说啊，福建舰来了，它要威胁到谁？威胁菲律宾吗？威胁台湾吗？威胁日本吗？没有而且特别是美国当时调福建号这个航母战斗群过去的时候，福建号自己本身有一些问题要解决，福特号有一些问题要解决哦，所以你后来看到它不只只有福特号，它又再调了另外一个航空母舰战斗群过去支援嘛哦，那么它其实就是为了威吓伊朗了。那么我觉得今天中国大陆跟美国扮演一个不同的角色，从这点你可以看得出来，这不是老八股，但是中国大陆在走的就是我们过去那种历史书我们所看到的王道的路线，美国在干的就是霸道的行为。所以中国大陆试图要告诉大家说，我不会对于区域的安全造成威胁，甚至我要扮演一个区域稳定的力量，就好像我们现在看到他在缅北所扮演的角色，对，他还是积极的在促成这个缅甸的内战能够停火。对，那如果今天中国大陆能够扮演这样的角色，他能够把这个世界各地很多原本莫名其妙敌对的这些势力能够让这些地区带来和平的话，当然中国大陆跟美国在这段期间的表现在国际社会的形象是一定会有很大的这个反差的。对，所以当美国大家看到美国被这个犹太人绑架哦，当美国这个做事纳坦雅胡政府不断的去屠杀巴勒斯坦的民众，而中国大陆在做的是什么？他试图让局势稳定，他试图在实现真正的国际正义哦。所以接下来我觉得中国大陆跟美国之间哦，不要说谁想争霸谁了，光是美国现在的表现大概很难争霸了，高下立判啦，大家有眼睛大家自己都会看。非常谢谢大家今天来到了一真辣晚报，喜欢我们的好朋友们记得帮我们按赞应援，谢谢三位来宾，我们下礼拜见，拜拜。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2-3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咯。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